开门呢。来了。咋的？不认识我了？小姨也不叫了，这拖鞋也不给我拿。没有，这干活呢。你这是不想让我进吗？没有能让你进吗？干嘛呀？哎，不是，你干嘛呀？往那边走。别闹了，我干着。沙发是，沙发太亮了，太亮了。哎呦，行。你跟我说，那天你喝多了说的话是不是真的？是啊。是不是啊？哎，是不是？是。那你现在要不要在一起？有点距离，咱俩。要不要？要。你怎么着？你坐床上，老实坐床上。小姨，你真的你好好让我冷静，我脑袋要爆炸了，我现在。你改变想法了，我现在不想跟你谈恋爱了。什么？我想把把大了，我想结婚。怎么的？